大家好，我是王工。我们正好接着往下说啊。这曲脉驱动的话，其实讲的已经差不多了，但是还有几个命令，我们来讲解一下。首先我们指定一下我们那个驱动几个体啊，我选择这个面儿，之后直接确定吧。我们先把这个刀具选一个球刀，然后生成一下。哎，很明显我们这肯定是反了嘛。我们把这个材料方向反向一下，都生成一下。好，这程序的话没什么好说的，就是我们一个简简单单的。就像盘面一样的这样的程序，只不过我们这个比如布局的话，哎，切换方向的话，指向于这边，布局的话，我们比如给个50刀，好，确定，它岂不就是一个盘面的程序啊？特别的像啊，这个的话我们用区域取消完全也能给做出来，这就是一个盘面的这么一个程序啊，特别简单，就给它出来了。方向的话，我们就这样调，哎，比如选择这个线，哎，我们就这样去加工。由于我们一开始没有指定部件，它有可能会过切啊，比如这类拐角的地方，它明显就过切了。大家这一点一定要注意啊。这个时候你可以指定部件，说白了，这个指定部件就跟我们那个曲线点还记得吗？我告诉过大家，你加工哪个面你就选哪个面就可以了还有边界的时候也是，我们选择这两个面好，为了不让它过切选择完之后生成好，很明显这就不可能会过切了。我们这个不可能会过切由于我们把部件给选上了，就不可能过切。以前大家可能会说，哎，你为什么不全部把这部件选中？就是因为我们有投影矢量的原因投向于驱动体。有的时候你会全部选中，它有可能我们的道路会乱。这个我已经说过很多次了，就是由于我们这个投影矢量的这个特殊性这个道路有可能会乱。之后希望大家就是想加工到哪，那之后再指定哪里就可以了。好，这个就是我们这个简单的这么一个命令。我们再讲解里面一个最后的一个命令基本上我们全已经说完了。我们这个曲面百分比，发现没？下面还有一个，我们点击一下，它让我们选择一个面我们不妨就选择一下这个面由于这个道路显示出来，我们点击这个位置哎，把它们两个给它取消了，哎，点击一下什么啥，返回一下吧，返回一下，好，确定，确定，重新点进来，这样要不然它有道路我们可能看不太清，把对焦点再重新点开，好，它让我们指定一个面，我们就指定一个面，它让我们指定一个点，哎，我们随便点个点然后它又让我们指定一个面，我们再指定这个面，让我们选择一个点，再选择点，好，我刚刚大概这个点选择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好，就很明显。哎，它就显示不出来了，那就算了，我们把程序生出来。好，很明显由于我们刚刚选的那个点，比如大概在这个面上这个点和这个点，它就对角点嘛，这个角和这个角，它俩对起来，连成我们这个方形，这长方形它就把这个程序的话，同样也是一个就像修剪的那么感觉，给它修剪下来。好，这个就是我们的对角点的使用方式我们一般情况下用的比较少，都是曲面百分比用的比较多。好，正好，哎，它这个位置就显示出来，它这个目前为止这个曲面百分比的这些参数如果这样咱们填的话，肯定是很难填，就是这么个意思知道就好。好，确定这个的话，确实我们讲到这里的话，我们这个曲面驱动就算是差不多了。之后我们再看一下这里面还有什么参数需要讲。多道路，之后余量，哎，其实说白了，就跟我们以前差不多，没什么参数，需要说了以后会有那种案例的话，编程的话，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或者是我们直接看一下我们这个工艺课程里面有一个类似于我们这个加工我们这个倒扣面的那个程序大家可以去找一下，之后看一下那个程序的话，我已经给编完了。以那个程序为例，大家可以去编一个这个就是我们的曲面区域，我们给它删除，中间插入工序。其实吧，我们这个曲面区域的话，它真的是能挺多的它的作用。比如像这种面它完全就都能给你加工了。选择完它，指定一下我们这个方向，确定，然后道具随便选道具的话，比如第10，哎，生成一下这个程序是不是特别的像我们的那个？我把这些全部点开要不然看不着。好，哎，光刀的程序，光平面，哎，有没有很像我们的光平面的程序，对吧？
啊，就是有的时候哈，这个曲面驱动吧，我给大家讲一讲，就它能干的事情啊，其实挺多的，就是光明面它也能干，哎，光侧壁哎也是可以的啊，光侧壁也没有问题，只要你选择侧壁就可以了。它还可以去做哎精加工曲面，哎就像盘面的话都是可以的啊，或者是像深度的文洗那样去加工，有的时候啊也是可以的，但有的时候啊它们两个是不同的工序，所以说有的时候会不太一样。好，这个就是我们光遮蔽，看一下，然后我们重新选择一个驱动，只要你这个驱动面选择在哪里，哎，它就加入哪里。选择这个面，我生成一下，好，很明显它就加入这个面，只不过啊，它是把这个方向搞反了。好，好，就是这样的一个区域全部加工出来啊，就是这么一个方式吧。但是啊，你像选择这种的话，它就是把你这个边界的话最大化给它框出来。它为什么会这样？就是因为它这个曲面百分比啊，点一下，它自动就会把这些全部给框出来。这个就是特性，它没有办法像深度同位形那样，你选择这个面，哎，它只加工这个区域，啊之后再跳过来加工这，那加工到它俩一齐的时候，哎，再这样去来回去加工，没有办法那样。但是它加工这种倒扣的话，就是特别的好用啊，特别的好用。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加工这个倒扣它的工序，我们选择确定啊，正好我们这次啊把我们这个部件给它选中啊，全部选中，看看有什么不一样我们把这个消区域给它选中，好，之后啊我们再把这个驱动几个体是必须得选的，然后我们把这个程序给它选中啊，把刀具给选中，看看究竟啊它跟那个我们不选择这个部件和消区域会有什么变化。首先程序生成一下，哎，程序没有生成出来，估计是我们这个方向不一样了。好，点击一下，哎，这个程序的话啊，也算是生成出来了，但是它竟然有个报警，报警啊，今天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估计它加工到底面的时候它不行了，所以说我们消区域不行，我给它取消了，估计是选择那个圆角的原因。哎，这个位置，好，那从这个位置进刀往这边走，现在很明显啊，这已经过切了，说白了，现在目前为止已经过切了，看到吗？特别明显啊。所以说为什么？就是因为我们指定的部件，我们这个部件啊，它投影的关系朝向于驱动体这个投影的关系啊，投影到我们这个面上了，所以说它不行。这个时候就不要选择这个，哎，最好是啊，只选择这一个面的时候，我们再生成一下。好，这个就完全没有问题。由于啊，我们只选择这一个面，它投影的是话，朝向于驱动体，这个投影方式的话，就是这个是我们的驱动体，对吧？它是从这边往这边，哎反了，这个是我们的驱动体，它是朝向于我们这个驱动体投影的，然后它这个有个后退的距离，哎，这个距离的话，它究竟往回退多少，形成与我们的一个驱动体去往这个面上去投啊，就是一个简单的这样的一个用法，这个就叫做朝向于驱动体有的时候啊，你那孔太小，比如你要加工这个孔啊，这个后退距离太大的话，有可能这孔你是加工不出来的，就是这么个原因，简单的这么一种使用方法。所以说我们这个还是那句话，我们这个部件啊，千万不要乱选。这个时候啊，当你选择我们的部件的时候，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百分比，比如-20这位置120，好，上边嘛决定，下边啊，所以说我们这个交方向是吧，给它改成这个方向。之后再重新指定一下吧，把这个位置改成0、100-20，哎120，好，决定，哎上边让它延伸，看一下它延不延伸啊，决定，很明显，它不给你往出延伸了，为什么？就是因为你把部件选中了，它就不往外延伸了啊，就是这么一个意思所以说这个选择部件的话，一定要对我们这个命令特别了解，你再把这部件选中。之后不是很清楚的话，最好是不要把部件选中。但是啊，不选择部件，它有一种风险性，就有可能过切之类的，你一定要检查，就是最终要检查一下我们这个道路，看一看啊，它是否正确。如果正确的话，那就完全没有问题。这个就是我们一个简单的我们这个使用的这么一个方式啊，特别简单。好，但是大家可能会说啊，那岂不是我做个片体不就行了？这个位置我给它对象批准一下，这个我们不管它，
哎，我们是不是可以做一个片体？比如我们延伸片体，延伸这个片体啊，方向反向，就延伸一个20吧，随便啊，我随便输了一个数，确定。好，现在我驱动体的话，我这个面选中到它，哎，我驱动几个体的话，我也选择它，哎，千万不要这么选，好嘞，这下不行了。当我们面多的时候啊，我们千万不要选择中间这个，再选择边上，再选择这个，哎，这样是选不上的啊。我们一定要按顺序去选，这个，再选择，一定要依次的去选择，就像我们选择曲线似的，要依次的去选择，要不然跳着选择的话肯定是不行的。我们看一下这个材料反向，点一下，好，就这样，这会儿生成一下，好，这个的话其实就是它就已经加工出来了。但是为什么它往这边拐了呢？哎，说白了就是因为我们的一个曲面百分比我们调了，比如0%、100%，好，这样就完全没有问题了。再生成一下这个程序如果想要往外延伸的话，哎，不妨你延伸出来一个片体，把片体选中，也是没有问题的啊，也是可以的，因为方法有很多，但是大家要注意一下我刚刚说的那个我们的曲面百分比，哎，它不能说的我们这个面这样去选。还有我接下来可能有那些案例的话，就详细的讲解一下。其实我们这个要选择的话，你也不能说，哎，我打个比方，像这种，比如选择它，不能这样跳着选，必须这样依次选择。选完它之后，哎，选择一下这边，这样就不行了。为什么？正常来说，你说选择这些面应该是可以的啊，就因为它的这种面你看一下，选择这个面和这个面，它俩的边数都不一样，然后它们的那个跟我们那个有一个叫做 UV 方向不一样，所以说没有办法选择了，也跟我们 UV 方向来说了啊，由于它们不一样，所以说肯定是不行的。怎么去查看 UV 啊？到时候我们再看一下啊。比如我们看一下 UV 方向，好，这个程序的话，我们就这个让它对象批准一下，看一下我们查看 UV 方向，点击我们这个部件的面，然后点击编辑对象显示，线框显示，我们把 U 和 V 比如都输入10，好，比如我们 V 输入少一点，比如输入一个5，确定，右单击摁住之后面分析，我们来看一下，哎，这个线框就是我们的 UV 线下边这个是5个，所以说它是 V，这个是下边这个是10条，所以说它是 U 吧？不是，我们重新看一下，UV 这个是 U，哎，我们竖的是 U 这个 V 是横的是 V，它不一定它有的时候不一样，它只有说 UV 方向正确的情况下，像这个的话它是正确的，哎，这样正好是直的，这种的话我们用这个曲面驱动，它能够出现这种程序。如果它这个曲线的话是歪歪扭扭的话，那样的话是没有办法把我们这个程序做出来了。好，这一点的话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就可以了。有的时候你程序发现出来的时候它是不对的，是歪歪扭扭的，那么大家就要注意了。我们这个肯定是 UV 项肯定是不对的，是合适。看一下，所有的UV 项基本上都是正确的。我们这个对于我们这个零件来说都是一个特别整洁特别整齐的这种 UV 项，所以说这个零件来说的话就是可以的这 UV 项。好，这个就是查看它的一种方式我们编这个曲面驱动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一点。好，我们今天这个就讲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